名模陈思璇昨天晚间化身1920年代的名媛，出席了疯狂达利画展的贵宾之夜活动。复古华丽的造型让她宛如从画作中走出来的贵妇，惊艳了全场。而知名导演蔡明亮、李康生等艺人名媛也都到场共襄盛举，让这场艺文活动星光熠熠。